青梅竹马。我和男朋友从小就认识了，那年他5岁，我4岁，我们在同一个幼儿园，上同一所小学，上同一所中学。大学的时候，他去了交通大学，我去了师范大学。他们学校离我们学校很近，一放学他就跑来找我，我们一起吃饭，一起学习，天天都待在一起。我是他的初恋，他也是我的初恋，我们是青梅竹马。尽管我没和其他男生谈过恋爱，但有他一个就足够了。我只想简简单单的和他过完这一生。